我是海军上兵，竹方国向大家问好。我是空军自强中队上尉飞行官陈英志，向大家问好。我是海军水中爆破大队上士班长蔡华明，向大家问好。 体会到母亲的辛劳和伟大。没有出过国门的人，永远无法了解要做好一个中国人是多么的重要。你当过军人吗？我没有，但是很幸运的，在这建国70年的庆祝活动中，能有机会和官兵们生活在一起。从他们身上，我看到军人的精神，更认识了革命军人的本色。 虽然时间短暂，所到的地方有限，但是我愿在此向每一位中华民国的国军，献上我最崇高的敬意。 在河畔，他那无情啊，伤到泪花。
这是我期盼已久的时刻，因为我终于来到了复兴基地的最前哨。谢谢谢谢谢谢，你们大家好。好，很高兴看到你们。你们看到我有没有闻那个台湾的味道？有，台湾的味道。还有一个巴黎的味道，有没有？没有，有巴黎的香水。我擦了香水来，你们会闻不到。我闻到了，我在这边闻。酒精灰掉啊！太来这里太酒精灰掉。塞了。哦，散发掉了是吧？太热情了是吧？风向往我这边转。对对对，辅导长，辅导长最好。好，那么唱这首歌是一首非常有意义的歌曲，好不好？好。这首歌叫做《胜利的歌声》。胜利的歌声闯遍了山和海，胜利的欢笑震撼了天和地，大家的脸上笑嘻嘻，紧紧拥抱在一起。胜利的呼唤要我们再奋起，最后的胜利是属于我们的。胜利的歌声传遍了山和海，胜利的欢笑震撼了天和地，大家的脸上笑嘻嘻，紧紧拥抱在一起。胜利的呼唤震撼了天和地，最后的胜利是属于我们的。山和海，胜利的呼唤震撼了天和地，大家的脸上笑嘻嘻，紧紧拥抱在一起。胜利的呼唤震撼了天和地，最后的胜利是属于我们。我是在金门的最前哨，这个地方呢是靠近对面大陆最近的一个据点，所以感到非常的兴奋。你们呢？你们看到我是不是很兴奋？兴奋，很高兴啊！很高兴，很高兴。我在你们占你们一点点时间啊，我想唱首歌给你们听，让大家轻松一下，好不好？好。的风儿轻树上，枝头放寒香，你就像那春雨风在我身边绕，我的心里唱起了七八人的花轿，年年花儿恋成风，风儿忘不两拴在一根绳，想跑也跑不掉，只可惜谁也办不到，要去梦里寻找。你把我手儿牵得紧，我也把你牵牢，假如梦儿变成真，难敢有的风儿轻树上，枝
台东。当兵最感动的事是什么？我在前线这里一年多了，有一次在海边接待大陆渔民，我长这么大从来没有见过衣服穿得这样破烂的人，觉得他们真可怜。后来一问才知道他们是从福建漳州来的，这正是我家祖先来的地方。除了可怜他们以外，心中有很多感慨，为什么只有一水之隔生活就有这样大的差别呢？从十七岁入伍以来，这身军衣都没有脱下来过。我觉得我的生命啊，已经挨国家连在一起了。部队在哪里，哪里就是我的家。只要我们全国上上下下、家家户户都能过个安逸的日子，就表示我们军人尽到了责任。这也是我们军人的光荣。至于我个人嘛，倒也没有关系。这个中秋节嘛，少不了要和老长官、小弟兄们喝几杯高粱，然后大家一定还会到中山市去看你邓小姐的精彩表演了。副士官长，非常的谢谢您，我愿意代表全国同胞向您致最高的敬意。现在我要为您介绍的是海军陆战。您过节好。邓小姐你好。想请问在海军陆战队服务了有多少年了？有十五年。有十五年了。是的。能不能告诉我们海军陆战队的精神是什么？我们海军陆战队的队训是永远忠诚。我们的精神是三不怕：不怕苦，不怕难，不怕死。那我们真是太幸运了，有你们这英勇的海军陆战队来保护着我们。能不能请问您今年中秋节打算怎么样过节？我们现在就是在过中秋节。我们非常高兴有邓小姐莅临清泉岗地区为我们主持中秋节的晚会。谢谢。另外加强战备，我们坚守我们的岗位，
让我们全国军民同胞过一个愉快的中秋节。谢谢团长，我代表所有的我们全国国民向您致敬，谢谢。谢谢你，谢谢。谢谢。观众朋友您好，我现在呢是在海军陆战队的战车部队。各位战士好。大家好。哇，这声音真雄壮啊，大家轻松啊。虽然我今天是中尉啊，可是只是战时的，所以大家没有关系，轻松一下。那我唱一首歌给大家听好不好？好。老婆说我爱你，这就是欺骗了你。若我说我不爱你，这又违背我心意。昨夜我想了一整夜，今宵我想的还是你。总不能忘，要不能忘记你，不能忘记你，这就是爱情。难道这就是爱情？若我说我不爱你，这就是欺骗了你。想的还是你，总是不能忘。
就是爱情。这是我一生中感到最值得骄傲的时刻，站在自己的国土上，看到我们国军的士气是那么的高昂，军备战绩是那么的精良，这些辉煌而坚实的成就，是大家用血用汗所铸造的光荣。少年壮如山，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高山长青涧水长蓝，山庄哎那鲁旺都咿呀那呀嘿哎呀，高山青涧水蓝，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阿里山的少年
谢谢各位亲爱的阿兵哥，非常的高兴今天晚上能够来到海军陆战队跟各位战士们见面。大家好，这声音太小了一点，再来一次，大家好。这边的声音比较小声，哎，再来一次好不好？你们好。好 OK， 好的，谢谢。这次呢，非常谢谢海军陆战队给我们这么多的协助，我今天晚上也非常的高兴能够跟各位战士们见面，希望今天晚上为您演唱的歌曲您大家都能够喜欢。刚才呢是一首歌叫做谢谢你长记得我，那么接着呢我再为您演唱这几首歌曲，是我在很多年前为一部电影所录制的歌曲，我想有些朋友大概还会记得。首先这首歌呢就叫做千言万语，谢谢。
首歌之后呢，我在这儿要为大家介绍一位嘉宾。这位嘉宾呢，也是有着非常进军的心情。现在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最丑陋的林峰先生。各位亲爱的三军将士们，你好。虽然今天陆战队比较多一点，可是还是有各军种的代表。很高兴看到你，很不幸你看到我。在电视以及影剧圈，本人的行情很差。然而在军中，本人的行情相当的好。讲话希望彼此能够互相尊重对方的体格。你只要打个手势，我了解。军中多数都是男士，只要是男人，他们一看到我，他们就会有一种自命不凡的感觉。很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来参加这么一个有意义而且这么一个盛况空前的老军中秋晚会，尤其是和我们丽君妹妹在一起共同表演，这是我一生的一种大事。你看站在一起
给观众的感觉怎么样啊？像不像一对豺狼虎豹？不是，狼才女貌。对对，狼才女貌，啊？狼才女貌。感觉很好。我这一次很高兴，很荣幸，应丽君的邀请来到此地。当然心情感到格外的沉重，因为这种大场面是我是我第一次。最主要原因除了我对丽君小姐的仰慕，最重要就是因为我们从小就在一起青梅竹马。对对对，啊，一别就是你离开宝岛很多年了，对不对？是十多年了。啊，十多年。这十多年来的确变化很大。哎，啊，是啊，一转眼我们都成熟了，可以说是熟了樱桃绿了芭蕉。我是已经熟透了。所以站在你面前我总是感觉到我比你成熟。不过我知道你在国外除了唱歌以外做了很多很有意义的事情，不断地从事一些慈善演出，同时宣慰侨胞。我最关心的就是你在国外的生活是否能够习惯。在国外的生活，当然演唱的时候，主要的观众呢还是我们的华侨。是。可是，唯一就是在国外觉得演唱的时候有点遗憾，就是在国外没有我们伟大的国军。所以呢，回到台湾就可以面对每一位伟大的国军演唱心里是感觉得非常的荣幸。谢谢。你没有出嫁，相信你将来在军中一定在婚姻上很有发展。我担心的是你在国外像他们外国人的生活你是否能够习惯。据我所知道前一阵子你好像是住在美国，他们的生活习惯好像和我们中国人有很大的差距。对，一开始呢就不太习惯，后来久而久之呢就也觉得没有什么了。会不会受他们的影响，譬如你的思想以及你的举动？影响的话，我想有一点，譬如说去教堂啦，去做礼拜啦。哎呀，十几年没见，没想再见面的时候，我们都有宗教的信仰，而且都是教友。你是天主教还是基督教？我是一三五天主，二四六基督。啊，礼拜天呢？阿弥陀佛。因为基本上我认为信仰总是一件很好的事情，所以过去我也曾经研究过天主教，也研究过佛教，最近信仰基督教。没想到不约而同的我们都是教友。你不可能吧？啊，你是又抽烟又喝酒又追女孩子，怎么可能是基督教？不像吗？上帝说我们要爱我们的敌人，所以我必须要抽烟喝酒。可是作为我们的三军就不行，我们必须要打击我们的敌人，对，我们才有机会完成我们神圣而伟大的任务。我也在国外住过很久一段期间，尤其是我也在美国。啊，你是在西部，我是在东部。我呢，我就不太习惯，尤其是外国人男女之间在公众场所这种公开拥抱接吻，中国话叫打啵儿啊。你的感觉怎么样啊？当然一开始觉得很不习惯，后来也就同流合污了。不是同流合污，后来就青出于蓝。不是，也不对。后来就觉得这是他们的礼节，所以这是他们的礼节。对对，小弟在国外住了五六年啊，认为他们这种礼节也不错了啊。啊，在宝岛的确有的时候有推行的必要啊。一上台来一直没有和丽君礼节一番，同时国外的回来吧，想借用一下外国的礼节。谢谢各位将士们的栽培，谢谢，小弟没齿难忘。对，这个是
这是他们外国人的礼节，在我们中国还是不能够实行了。而且好像每一位战士也不是见得很热烈，对不对啊？不热烈，热烈不够。奇怪，又不是你，你怎么那么兴奋呢？我开先例，紧跟着他就有机会。你不要笑，你没有机会，你是负责这个部分。我们继续接着唱这首是什么歌子？还没有到那个时候，你不用急。你也许离开国内太久了，我们国内现在最重视的就是民意啊，民意。希望你不要违背他们的意思。我们接着唱歌好了。不，我有口红了，有化妆在了。你那种牌子我相当习惯。当然，也许在众目睽睽之下，你老人家实在是……好吧，待会儿我会给你机会的。各位朋友，接下来我们再次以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美丽的丽君再度为我们各位歌唱，我们掌声欢迎她。
送我到日夜思念的地方。喂，向你倾诉我心里的思念。当我还没来到了你的面前，你千万要把我要记在心间，要等待着我，你要耐心等着我。姑娘，好死相哦，来嘛！我的心像黎明初升的温暖太阳，因为风儿也吹动我的船帆。和你见面，永远也不再和你分离。也不一样，不知想了多少话都在我的心里藏，就是从哪里来讲，想要说口儿难开，相信人又不是怎样形容在我的心里藏，就是不知从哪里来讲，想要说口儿难开，想形容又不知怎样形容的事难，总言之一句话，我说不一样，他就是不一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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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观众期待已久，还是要请我们美丽的丽君再度为各位来宾演唱一些您喜爱的歌曲。各位亲爱的将士们，我们再度以掌声欢迎邓丽君小姐。
各位也谢谢刚才这几位易天华的舞蹈员。刚才这首英文歌呢是叫做 Fame， 希望大家都能够喜欢。
因为，好，听到了，听到了，听到了。因为，多数我唱的都是斯文的歌曲，所以刚才这首歌呢，跳得非常的比较，热烈一点。可是金川呢？那么，在这里呢，我还要再说一次，因为真的很高兴能够感谢国防部以及海军陆战队的协助，因为在国外这么多年，一直有一个心愿，就是能够回到国内，表演给每一位伟大的国军看。尤其是这一次的晚会，并不是要表现我个人什么，只是希望能够借这个机会，跟每一位战士接近，向您表达我对您的敬爱，谢谢。也谢谢台视每一位工作人员，更要谢谢台视大乐队，谢谢这位谢团长。那么接着呢，我要再为大家唱这首歌，是一首叫做《假如我是真的》。
一到大街买上点啥来呀，上点啥呀，哎呦，我买上了一对鸡呀，买上了一对鸭呀，买上了一对螃蟹，还挑上了一对虾呀，还有两个大西瓜呀，哎呦，嘚儿那会儿呀咿呀，嘚儿那会儿呀咿呀，还有两个大西瓜呀，哎呦，天哪啊上啊下呀，雨呀下呀花呀，哎哎哎呦，瞧得见我摔了一个样板茶呀，两个小手一沙茶呀，哎呦，又飞了一对鸡呀，跑了一对鸭呀，爬了一对螃蟹，还蹦掉了一对虾呀，摔坏了大西瓜呀，哎呦，嘚儿那呼呀咿呀，嘚儿那呼呀咿呀，埋怨无福，哎。相远New York.
skies is much tomorrow. Oh, oh, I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两首英文歌之后呢，刚才也唱过国语流行歌曲了，那么现在我想为大家换一口味唱两首台湾歌，好不好？好啊，这个台湾歌是真好听的哦。我还是说国语好了虽然我是台湾生长的，可是我觉得台湾话是不太会讲。首先呢是大家很熟悉的一首阿嬷的歌，好不好？好，阿嬷的歌 OK。
到这里呢，我不晓得是不是有些战士肚子饿了，巴豆腰呗，哎呦，不要紧。接着我唱这首歌呢，不但有的听，还有的吃，是一首白肉粽，阿肉粽来，白肉粽。要爱吗？爱呀，爱一个十块。我跟你讲笑的啦，小巴掌，祝我比祝他海面
这首歌是我本身非常喜欢的一首歌曲，谢谢这位啊，对，忘记问你的名字了。侯爵士，李明敬森。李战士，谢谢，谢谢您。这是我的光荣。谢谢，谢谢您，谢谢，请你小心驾驶，谢谢。那么接着呢，我为大家唱的这首歌是一首《海韵》。谢谢。玉兰，你为什么独自徘徊在海滩？都不怕大海就要起波浪，啊，不是海浪，是
去看那风浪。我知道每一位战士，您为我们大家流血流汗，作为我们一个国民的，没有什么可以献给你们的，我就把我的歌声献给大家，希望你们大家都能够喜欢，希望我们在明年的中秋节能够回到我们伟大的神州一起度过。谢谢。在这里我要感谢每一位工作人员，还有林峰先生，谢谢，谢谢，还有谢团长。
谢。我不想让你走。我也不想走。这句话，相信是我代表所有的将士们表达他们的心声，对不对？谢谢，谢谢各位。从他们的表情当中，我们可以发觉到，他们还没有尽兴，他们非常的期待，他们也非常的留恋，希望你能够再唱一首。没有问题，再唱一首没有问题，再唱100首也没有关系。谢谢。这辈子，以我目前的条件，是从结了婚以后，我已经不够资格向你要求别的事情。是啊，不。我只有向你要求能够多唱两首歌曲。好的，好的。那么我想接着呢，为大家唱的这首歌是每一位战士都会唱的，我们大家一起合唱这首《梅花》，好不好？梅花，它是在风雨中成长，在冰雪中开花。各位将士们，让我们一起来高唱我们的国花。梅花，梅花满天下，月朗朗桃月开花，冰雪雪雨它都不怕，它是我的国花。这将近一个月的时间里，我深入了军中前线无数的角落，我看到了国军壮大的军容，也深深地感受到三军健儿们的热情。这些年来，
我在国内外的演出都是尽我的全力把我个人的才艺呈现在每一位观众的面前，但是今天我面对着英勇的三军，我觉得我对他们付出的太少了。在这次闹军活动中，我要感谢所有的工作人员所付出的精神和心血，更感激国家能给我这次机会，让我能够和三军将士们共度我这一生中最有意义的中秋佳节。希望能很快地再回到这里，为我们的国家，为我的同胞，为敬爱的三军将士们献上我最诚挚的敬意。